是整个佛教的核心啊，智跟悲才能成佛。但是你一定要比一个重点的话，是大悲心。没有一尊佛没有大悲心而能成佛的，所以犯错是平凡的，宽恕才能超凡入圣。诸位不要拿别人的缺点来自我障碍，也千万不要因为别人啊的对你的攻击或伤害而你自己起烦恼啊，起烦恼。诸位缘起的方式，你这样可以到达目的，可是障碍重重。你绕一圈也可以达到目的，叫做善巧方便啊，转一圈啊也一样可以达到目的。就是这讲话哈、哦，不要太直，不要常常讲啊，不然个性得安呢，不留言了。我的福报很大啊，为什么今天是有小小的成就？因为替到好多视线的徒弟，所以哎，诸位啊，一个成功的男人背后一定有一个好的女人，一个成功的女人背后一定有一个坏男人啊、哎、一个好的师傅，成就的师傅背后一定有自己填充哎，自己看看怎么填啊。所以我告诉你哦，我们这里只有欢笑声，只有喜悦的声音啊，只有殊胜庄严的心哦。诸位用智慧庄严这个缘起，用福报庄严这个缘起，诸位记得用心。诸位为什么叫你们在厨房要用心？诸位告诉你，这叫做修行。我每一句话都有用意的，诸位不要因为说师父站在某一个人心生不舒服，那就是表示诸位你的法界真如本心被你的嫉妒心撕裂了。诸位正得缘起性空，什么都是喜悦的，现在就是处理方式不一样。因为你一个圣人，你面对的根基不一样，对这个人这一套行得通，对这个人这一套行不通。为什么证得第一地大空容易，诸法空无自性，好万年放下，好好坏总是放下，但是要证得世俗地成就无上证得这点，那很难啊！你怎么做到每一个众生都让他满意？这怎么可能？没有办法，佛陀来做都很困难，所以做到已经不是佛陀的啊所能接受的缘起了，佛陀已经超过佛陀的缘起了，佛陀已经自信圆满了，这就可以了。我也是一样啊，我尽心尽力，对不对？哦，那为什么这两天师父要下来？答案很简单，凝聚共识，团结，哦，然后荣耀，团结才有力量，团结是整个团体的灵魂。团结建立在哪里？建立在共同的理念。我们的共同理念就是要让整个团体啊和谐清净，佛教兴盛啊，对不对？我们为什么在这里不允许你吵架对干？为什么？就是不要使师父太难堪，你这样师父真的很不好做人。为什么外面要走？
左边一名，来啊，来来。哎呀，哎，右边这边我无咧惊你啊，来啊，枪就捏起来啊，啊，若朱鹏安尼是好代志啊。哦，啊，那迄个对立，你看，你想看，这样师傅怎么做，怎么处理啊？所以，我们目前就派一个比较重量分量最重的，就是上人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团体目前我说了算，哎，力道就够，哦。是不是？啊，唔听话，罚一千，叫罚钱罚到你惊着，后悔买菜，成立一个哦，买菜基金，哎，买菜基金啊、哦。所以看看大家，哎，这两天的法喜，书一定要下来，然后也给大家给一个很正确的一个观念啊、哦。为什么？接下来。就是等一下，明天啊、哦，吃的记得。为什么叫你开菜单？我告诉你，菜单就像一面镜子，它会检视自己。为什么要像派法师上台演讲？你行不行？上去就知道。你检视自己嘛，对不对？佛法不是用讲的啊，所以说哈、哦。哎，记得我们要怎么样？诸位，体谅煮饭的人。这煮饭的人不可能每一个人口感都是一致的。第二，是不是？不可能啊，每一个人喜欢的不太一样啊。哦，在厨房用心的人要接受别人的批评。有智慧的团体对领导者是很残酷的，大家都要为了他好，这个团体就是这样子啊。谁煮饭我们对他批评残酷一点，为什么？下次再煮更好吃的。哎，就是这样子。哎啊，但是我们这个是一个好的团体啊、哦、哎，有什么好的建议来，大家你看这气氛多好，那电脑拍起镜头还乖。哎，在我哎呀，好，啊，你脸上还能过得去？今天哈、哦，哎啊，这个团体我们现在就和谐和啊，你看大家欢笑声，大家凝聚共识，有共同的理念啊，这样你住下来哦。我们身心就能够平衡，这是一件快乐的事情。也说自由自在、哦、是非常很重要的，非常重要的。哎，那我们无拘无束、哦、诸位啊，基本的原则，我们是三宝弟子，那我们的包容，哎，可以尽虚空遍法界。换句话说啊，诸位在这里如果讲的大家彼此之间不动听，也你的内心里面不要说犯了我的大忌。你的大忌是什么？取向好的大忌。对，你跟我调侃向好的大忌啊，对不对？好、啊。